今天买早餐前，骑我的小摩托和小飞机带你们看看一条还没开通的路。作死即将开始，卡图船了，机机了，直接黑屏，机边的救援开启。图船回来啦，重新接管飞机。前面的是修理派到引到Salak Selatan的新路，前面是新建的巴士车了，修理派到引收巴士车是单司。这是还没开行的车门，然后给你们司机跟楼梯站。安全降落。